今天来三个大块的牛骨髓啊！我跟你说，就这个，你别说吃香不香啊，就闻着都老香了。哎呦我，这家伙，哎呀，看，看了，这个是我蒸的骨髓。不好啃，哎呀，这没有比这再解馋的东西了。哎呀，哎呀，小筋头，有点硬。我这手都滑了，知道吗？哎呀，漂亮！这不行，嚼不烂，蒸的三个大骨髓，牛骨髓。哎呀，
太过瘾了。嗯，好好吃啊。